大家好，很多人菠菜买回来只会炖着吃和炒着吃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不一样的吃法，吃多了也不怕长肉，喜欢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看一下吧。首先菠菜切去根部，再从中间切上一刀，切好加少许食盐，用淡盐水浸泡5分钟，这样能有效去除上面的虫卵和脏东西。锅中水烧开，加少许食盐和食用油，这才是菠菜翠绿不变色的关键。不知不觉，我已经发了几百道家常菜教程，还没能得到你的小红心。真的是太惨了，这个视频你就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你了。烫好捞出，过一遍凉水，再整齐地摆入盘中备用。油热下入蒜末，煸炒出蒜香味，再加少许蚝油，一勺生抽，一勺白糖，少许水淀粉，大火熬至汤汁浓稠即可出锅，最后淋到菠菜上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菠菜鲜香下饭又好吃，喜欢你也做起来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